大家好啊，我是优布。今天我们继续学习普门品的经文。若多愚痴，常念恭敬观世音菩萨，便得离痴。其实这里经文所说的愚痴我们并不能按照字面去理解，因为这个愚是很笨，而痴呢则是很傻。愚痴呢是指人又蠢又笨又傻傻的。那么这里的愚痴我们应该理解为痴迷，也就表示是无明的意思。那么为什么贪欲之念太多的人常念恭敬观世音菩萨的名号，便可以慢慢的远离呢？我们必须要了解这是根据学佛的佛弟子来说的。如果你只是平常的人，你根本对观世音菩萨很陌生，以为观世音菩萨救苦救难，可以帮助人远离贪嗔痴。如果你只是这么认为，那就错了。也就是说我们必须熟悉观世音菩萨的成就，而这个熟悉呢，涉及到观世音菩萨他的宏愿、他的智慧、他的修养所完成的功德，乃至于具有威神之力，可以帮助众生。要知道我们佛弟子在修行的过程中，因为业力所致，常常会产生贪嗔痴的现象，而这贪嗔痴的现象会造成障碍，或者是修行的不顺利。那么在这种不顺利的情况出现后，我们应该怎么办呢？经文中提出持念观世音菩萨，必须想到观世音菩萨的成就，其中就包含他的力。而这个力不仅是在说观世音菩萨的力，这个力也包括我们自己的力，也就是我们自己修行的力量。所以说我们自己与观世音菩萨彼此所产生的力量，而这种力量必须是相互呼应的，只有这样才能使我们的贪嗔痴慢慢的远离。这里我们大家千万不要产生误会，经文里绝不是说你称念观世音菩萨就能远离贪嗔痴，那是不可能的。我们必须要了解人是根据业力来到这个世界的，而业力呢就少不了贪嗔痴这三大问题。佛教界常常有人提出口号一般的教条，比如消除贪嗔痴要修戒定慧，猛一听似乎没有错，但如果我们仔细的思考，就好像佛法变成了相对法了。这种教条式的说法给我们的感觉好像是戒定慧是消灭贪嗔痴的方法。其实我们要知道，戒定慧必须要有修养才能够达成。也就是说，当面对贪嗔痴的时候，是以戒定慧所得到的修养去化解贪嗔痴，慢慢的减轻，使之越来越少，最后既能远离。所以这才是念彼观音力所能达到的目的。即使观世音菩萨具有威神之力，如果我们自己不去面对贪嗔痴，而是以为只是念一念观世音菩萨的名号，那么观世音菩萨便能够帮人消除贪嗔痴的话，那是神话，而不是佛法。以学佛者而言贪嗔痴是三恶业、三毒或者是障道的因缘，
而淫欲、嗔恚以及愚痴这三者的问题还是在这个贪欲的大前提之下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如果没有贪欲之心，那么就不可能产生嗔恚或者愚痴了。比如贪欲，为了求得满足自我，因而发生很多伤害的现象。那么为什么有嗔恚之心呢？比如自己心胸太窄，你的个性太强，你的修养不够，也就是你欲求的太多。同样，愚痴的问题以贪欲而言，业才会造成愚痴，而道呢，则可以转变为菩提。由此我们可以发现原来欲求的问题除了业之外还有道，也就是说修行办道也是欲求，所以并不表示只有造作业才是欲求。因此我们必须从业当中发现道，我们要转业而显道，也就是从贪嗔痴去认识、了解、发现问题的所在。为什么有贪嗔痴的现象呢？为什么我们不能克制呢？我们必须自己面对贪嗔痴的问题。那么讲到这里你可能会有疑惑，那么既然是这样，我们为什么还要称念观世音菩萨呢？要知道至少你这样可以帮助人提起正念。如果我们只是以自我意识去思考，那么我们总免不了自以为是。这个自我意识其实就是太过于感性。如果你能提起正念，持念观世音菩萨，使自己清净，你的意念便能清净，你对贪嗔痴的认识也就会比较客观理性。所谓称念观世音菩萨以及他的威神之力，即是借由这种力量帮助人们来提起正念，也就是在清净自在的情识作用之下，面对贪嗔痴，可以去认识、了解，而后发现问题的所在，那么自然贪欲就会越来越少。所以说以佛法而言这种欲求并不是对与错的问题，而是不要造成伤害别人或者自己受到伤害。我们要从中慢慢的出离，慢慢的清净，这才是称念观世音菩萨可以远离贪嗔痴真正主要的目的。那么好，关于普门品的经文，若多愚痴，常念恭敬观世音菩萨，便得离痴，我们就学习到这里。感恩大家，我是游步。